哦，这个里面满满当当的。嗯，牛棒骨来哟！大家好，我是师叔连百八，买了四个牛棒骨，这玩意比狗啃的还干净，苍蝇粘上去都打滑。但它里面的骨髓可是好东西，我们今天吃棒荤菜，素焖牛骨髓。先把牛棒骨冲洗一下，这外面的筋要是冻烂好了，肯定也有啃头。 棒骨锯开，准备点葱姜蒜，锅中倒油。 葱姜蒜爆香，来点豆瓣酱，炒出红油，倒入准备好的香料，辣椒来一碗，炒出香味，来一碗酱油，炒了点老抽，加几把老陈醋，来拌拌白醋。 加上牛骨髓炖的差不多了，再加一碗醋，再来上点青红辣椒。这牛骨髓感觉冻来块石头。好嘞，出锅，噼里啪啦，吃我的醋焖牛骨髓。 真的肉也啃下来，肉不多，鲜得很。这骨髓满满当当的。 这里面骨髓都冻完了，把这肉啃啃吧。哦，这个里面满满当当的。嗯。
酸酸辣辣的真解腻。啃着骨头皮牙的很。看着有肉，啃哪哪没肉。还是吃这骨髓好。哦，妈妈，这也不少。